住即三界六道之根源。这一句话我们真的要把它记住啊，时时刻刻不能忘记，心里有住啊，就决定不能出六道轮回。住是什么呢？我们现在所讲的，你心里头所牵挂的，那牵挂就是住。你牵挂你的亲人也好，牵挂你的财富也好，只要你有牵挂，你就在搞六道轮回啊。佛告诉我们，财色名食睡，地狱五条根。哎呀，这五样东西啊，偏偏是大家都喜欢的了。财色名食睡了，都喜欢的了。喜欢的不得了啊，将来就下地狱去了，地狱五条根了。你对于这个五样东西心里头还有贪念啊，还常常想着，你想什么呢？想堕地狱。那真的一点不假的。你为什么会堕地狱？就是这五样东西把它拉下去了，有一条就下地狱了，五条还得了啊？不得了啊。可惜世间人呢，不知道这个事实真相啊！我们没学佛也是懵懵懂懂啊。学了佛之后了，这才明白这桩事情。再也不能干了。可是不能干呢，他念头还会常常起呀。为什么起这个念头呢？就是这个。干造作地狱这个事情啊，向来都干这个，干得很熟了，这习气很深，断都断不了啊。不知不觉的他就现前了，佛给我们讲的这些道理太生疏了，常常把它忘掉了。所以古德教给我们，修行要想功夫得力的，要把生处换成实处，熟处，熟处把它变成生处，我们的烦恼习气熟啊，把它远离，生疏它，远离它，生疏它，这个佛号经意很生疏啊，努力去读它，天天去念它，把它念熟，把这个生熟给它颠倒一下，就成功了。这个比喻说法呢，也非常之巧妙，所以一定要晓得，我们心里头有忧虑、有牵挂了，这个心就叫轮回心。我们干的事情叫轮回业，用轮回心干轮回业，你还想出轮回？没指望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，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